厚朴头一，位于金沙国小围墙旁，身高52公分。本尊风师爷与小捕头的石雕风师爷同是民国30几年设立的，主要任务是镇风挡路煞。曾一度因金沙国小围墙拆建工程而向西挪移了5-6公尺，坐西南朝东北，造型朴拙憨厚，尸身未加着色，轮廓因风化而不鲜明。厚朴头二，位于川德宫左前方，身高46公分，龙鼻大眼，扁平宽大的嘴巴，通体深蓝色，令人印象深刻。这尊风师爷原供奉在如今已废弃的幼稚园内，之后有一段长时间被移奉至幼稚园外侧路边，最后才改奉现址。